每逢清明如難重陽，屋苑燒衣時嘅黑煙同飛灰一直困擾住戶同物管團隊。而家有一個專為屋苑而設嘅解決方案——寶潔科綠化寶系統屋苑無煙化寶金爐，採用專利熱對流設計，令紙錢喺高溫環境中更完全燃燒，燒衣過程無黑煙排放，徹底解決住戶投訴問題，完全無需用水用電，降低安裝門檻同能源成本，特別適合屋苑戶外公共空間使用。雙層爐體設計，有效減少飛灰同火舌外溢，降低火警風險。效能上可達至無黑煙排放，令前線同事操作更安全、更安心，提升管理效率。屋苑無煙化寶金爐為屋苑建立更安全、更環保嘅燒衣安排。筲箕灣天后廟、紅磡觀音廟、茶果嶺天后廟分別應用無煙化寶金爐。有意查詢屋苑安裝，請聯絡我哋進行場地評估。